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佳瑶。今天教大家做一个3升炖鸡，汤鲜味美，益气补血，非常适合在寒冷的冬天食用。首先将沙参和党参洗净，用凉水浸泡5个小时。这个沙参呢，大家如果买的是那种比较细的话呢，就可以不用浸泡，直接下锅炖就好了。而这种粗的呢，如果不浸泡，里面就会有硬芯的。沙参泡软了以后，将多余的水倒掉，把人参清洗干净。清洗后的人参和沙参、党参放在一块备用。老母鸡洗干净、滤干水分以后，把鸡蛋解出来和沙参放在一块。锅中烧干水汽，倒入菜籽油，油热了以后，将鸡煸炒一下，这样炖出来的鸡会更香。下入姜片，下入鸡肉，煸炒的时候加入料酒和白胡椒粉。鸡肉炒出香味以后，放入炖锅中，放入3升，放上几颗红枣，加入清水，清水刚好比食材多1倍的量，开大火煮沸。水开以后，将火调整到中小火，慢炖2个小时左右。炖到鸡肉可以搅得动的时候，加入盐调味，放上一些枸杞。这样一碗益气补血的3升炖鸡就做好了，喜欢的朋友可以收藏起来做一下。